美国休斯顿市中国城29号传出打劫命案，一名黑人男子闯入休斯顿客家会首任会长邓传金住所，用利器刺死他79岁高龄的妻子赖素荣，震惊侨界。嫌犯目前在逃，警方正积极调查此案。休斯顿警方表示，案件发生在29号傍晚，赖素荣当时正在家中后院做园艺。他被攻击时，也在家中的邓传金听到了他的尖叫声。据邓传金描述，案发当时他正在屋内看报，听到后院传来一声，前去查看时发现一名年约40岁的黑人勒住赖素荣的脖子，并恶狠狠地盯着他，手举利器作势要刺。邓传金情急之下抓起棍子就朝对方一阵猛打，连棍棒都打断。歹徒随后将赖素荣拖入室内洗手间并锁上了门。邓传金立即拨打911报警，黑人男子趁机逃跑。邓传金前往洗手间，发现妻子已倒在血泊中没有了呼吸。警方调查指出，犯罪嫌疑人使用的利器很可能是剪刀。赖素荣遭到挫伤及刺伤，脖子上的伤口应为致命伤。邓传金没有受伤，被带到警局协助调查。